大家好，我是萱萱，我是娟生。现在呢，我们要前往台北信义区，带大家去吃信义区的美食。Let's go。我们刚去这个十九茶屋的永吉店，是它的信义二店买的这个饮料。你知道这是 Toys 的自创品牌吗？嗯、知道。对，那 Toys 是一个就是非常人气的 YouTuber 嘛，它其实蛮多负面消息的，然后又有很多人气。但是我们先不管它的消息正面负面，我个人是觉得它在话题啊，然后还有整个行销的操作上面是真的是非常厉害的一个人啊，就是可以找到很多关注度。饮料店那时候他开的时候，他其实就有上很多新闻，就说我要自己看饮料店，我发现全台湾的那个饮料的成本啊，就这样子怎么卖那么贵？他觉得很神奇，然后他就说，我就是干。你看，这样饮料就可以卖这个价格，对吧？我那时候觉得这个人对太厉害，不是我那时候就觉得这个人太厉害了。好吧，那我就来喝看，到底这样子的价位的饮料店到底是不是如何？对，我们赶快来开箱看。我们今天买了五杯饮料，好吧，五个品项来开箱看看。好，那我现在先喝这杯馥郁清茶，这杯大杯25块，小杯19块。19块的饮料就是你在 Seven 买还要便宜，对吧？因为现在饮料店外面一杯5-60块嘛，根本没有想过有19块的。不是茶类，可能要30-40块。馥郁清茶喝起来就是清茶，它还蛮像茶叶，淡淡的清香。淡淡的清香就是清茶。以这个19块、25块这个 CP 值来说，我觉得很可以。就是我今天突然口渴，我口袋里面只有20块，我会想买。然后这个艾丽莎莎，艾丽莎莎是它里面比较贵的，是它的新品。嗯，哎呦，艾丽莎莎我觉得蛮好喝的耶，它是薄荷加荔枝，还有红茶茶汤跟 Q 弹椰果。薄荷的味道好像比较没有感受到，但是其他四个。味道都还蛮明显的，尤其是它的荔枝味很香，而且是好喝的荔枝味。我觉得它这个甜度我也可以接受。然后它的椰果吃起来是那种长条状的正方形，是蛮 Q 弹的，对，很 Q 弹，很脆。这杯我会回购，我喜欢它这个味道。不晓得它这个是不是以艾丽莎莎的形象去做调配的？艾丽莎莎给人的形象就是这种有点甜美，然后又有点薄辣，我也不晓得，很多变。多变的话，所以它的这杯口感很多变。好，这只是我自己对艾丽莎莎的印象。这杯是这个橙汁和红柚。翠绿橙汁汉呢，之前在网络上很多人开箱嘛，因为它是上一间店的就是最主打，然后是它唯一就比较贵，那时候是这个87块，它应该是有取谐音的、啊，就是你自己没有，这一定是啊，它就是他们两个就是很多战争嘛，那刚刚艾丽莎莎那杯78，那也是啊，我现在才发现，原来是这样，好学生不要学哦，艾丽莎莎78块，橙汁汉87块，之前是有人说橙汁汉味道很奇怪啦，的确有点。耐人寻味，它上面是加了这个柳橙汁能量饮跟芝士奶盖，喝起来有一点那个健酪的感觉，对不对？我觉得第一口柳橙味还蛮重的，吞进去的味，一个好像有一点点那种可能舒跑或者是那种健酪那种能量饮料的味道。就是网络上的评价好像都说这杯很可怕，我是觉得不到说那么可怕，它就是一杯正常的饮料，就是乳酸饮料的味道，一点点在尾韵的地方，尾韵还有一点能量饮的味道，那个味道可能没有那么的协调，这个喝一次就好了。这个相比起来，我觉得艾丽莎莎好喝很多。然后我现在喝这个红柚翠绿，是它另外一款主推的饮料之一。它有那个红柚的果粒，酸酸甜甜的绿茶是在尾韵出来，个人觉得也还可以啦。说不出它哪里特别让你感到惊艳，但是就是一杯好喝的饮料。这个珍珠奶茶是我们每杯饮料店都一定会评比的项目。如果说我今天不说我要买其他饮料，今天就只会买珍珠鲜奶茶。早餐店珍珠鲜奶茶，咖啡厅珍珠鲜奶茶，牛肉面店珍珠鲜奶茶 ，always 珍珠鲜奶茶。哎，珍珠鲜奶茶达人来了，这杯珍珠鲜奶茶哦，咋抠？它的珍珠还蛮好吃的，蛮 Q 弹的，然后它的大小不是很大。大颗哦，它偏中间，有蜂蜜的味道，还蛮香的。真的假的？有啊，你自己试试看，轻轻的蜂蜜的清香。奶茶本身它的茶跟牛奶的比例，我觉得就是适中，刚刚好，一半一半。50块可以，我觉得很可以接受。它其实没有，就是喝不出它只有50块。对对对，它的珍珠跟鲜奶茶我都是我 OK 的，我都还蛮喜欢、嗯。这是这个十九茶屋的品评，我觉得还不错喝。它的价格的确是有比较便宜，水准也有，我觉得也有到，推荐你们来喝。如果我自己推荐的话，我自己我觉得艾丽莎莎可以喝，艾丽莎莎可以喝，珍珠鲜奶茶。珍珠鲜奶茶也可以喝。对，那如果你想要体验极致便宜，就是馥郁清茶，好不好？ OK， 那我们去下一间店啦。现在能在这
个无心街的茶记呢，我之所以会想要来吃这间，就是它有特色，有招牌皮蛋抄手面，双酱皮蛋抄手面。然后刚刚来的时候，我发现这两个差别就是双酱它上面多撒一点麻酱，它就是有皮蛋，然后肉燥抄手，然后面感觉是有胶水面。它的面真的很有嚼劲，面很 Q 吗？我很喜欢的，就是皮蛋。它皮蛋里特有的香气嘛，然后达到搭配那种微辣，然后再搭它那个肉燥的香，它肉燥很香，然后面也很 Q， 超爱耶。你那碗就是肉燥味很香，还有皮蛋，然后这碗是多了麻酱，所以就有点在吃那种麻酱面的味道。对，那麻酱也很香、但是如果你要我就是选一碗的话，我会选这碗。应该说这个味道太过于丰富，可是也是好吃的。我嘴巴里面对也是好吃，麻酱很好吃。只是说我觉得如果你吃全碗，就先吃这个，它的微辣辣度的刚刚好。抄手就是正常发挥，还可以。它的抄手的皮也是蛮细状的，然后其实抄手不小颗啦。因为它抄手其实里面算有点咸哦。对，里面蛮咸。皮蛋对了，皮蛋对蘸酱。是吗？我是比较喜欢双酱的，因为我觉得很香。我喜欢这种口味的。欢迎粉，这个女子喜欢钻石。那我们现在在这个周家豆腐卷市政府附近，然后呢，它这边特色就是这个豆腐卷，韭菜盒，还有韭菜盒。对对对，我刚才已经咬了一口了，我给你们看一下里面的样子。它里面有豆腐的碎碎，然后还有蛋，还有粉丝，还有高丽菜。也蛮多馅料的，饼皮是薄的这一种，刚到那种，就是不是上去油煎油炸的那种，所以它的饼皮非常的清爽，没有负担。哎、欸，这位刚忘记介绍，这位是这个萱萱的堂姐，请问你现在单身吗？差不多半单身，很适合煎制，可以吃，不会太油，而且也、它也没有到很咸，所以我觉得它很适合让你自己加一些酱料啊。而且它其实里面口感算蛮丰富的，因为它豆腐的那个皮呢，然后里面是有高丽菜的脆，然后豆腐的软，然后那个粉丝的 Q， 蛋的香气，就是觉得吃起来很健康啊，没有负担，很健康。然后我觉得我是会早餐会想吃的，如果说今天早上起来会吃一个这个，会蛮有精神，没有什么负担。然后如果说你是中午吃，你就可以加它的酱，它其实提供蛮多种，很适合自己调整咸度。对，我自己会觉得我会回购啦，我也会，你也会哦、喔，对，我也会，你是从善如流还是真的发自内心？我也会，哦，你也会，好，那我们来吃看韭菜盒，看的饼皮好像不太一样，对，看起来好像也是比较没那么油，就是跟刚刚那个一样是干烙的那一种，对，可是它的皮厚很多。它跟一般韭菜盒子差异，它是个很不油的韭菜盒子，但是它的韭菜也是很香啊，韭菜的馅料，韭菜很香，而且韭菜给的满满的。它韭菜里面一样也有蛋、跟豆腐、跟粉丝，你看它的韭菜没给你客气的，爆炸的多。内馅的话我很喜欢这一款，然后饼皮的话我好喜欢这一款。如果你要我自己挑的话，我比较喜欢豆腐卷，这间还蛮有特色。如果你们想要吃一些清淡的韭菜盒子，然后还有它的豆腐卷的话，这间我觉得还不错，可以适合都会女性，都会女性一。嗯，吃到最后豆腐真的很香哎，越吃越香，对对对，豆腐卷脆脆，豆腐卷越吃越顺口。我们今天点的这两碗，一碗是纯白小卷，这碗是细面，那这碗是泡通蛤蜊，然后是粗面的，应该是细粉跟粗粉。对，那我们就来试试看吧。哦，这两碗的汤头完全不一样。这一碗的汤头就是完全是蛤蜊的那个鲜咸，然后这个就是海鲜味。汤头的话，好喝是很鲜甜，但目前没有超越我那时候在新竹喝的。然后它的小卷给了1、2、3、4、5，吃而且蛮大的。它小卷好好吃哦，它小卷超级新鲜，然后大小你知道吗？那个海鲜的海味就马上满嘴都是。它的米粉汤因为有加那个甜菜嘛，然后像那个红葱，所以有一点点像那个贡丸汤的感觉，就是好喝，就是也是我会喜欢想要回来喝的汤头。我觉得它的汤头可是没有做什么很大的调味的东西，所以吃起来就是很清爽。然后就是原汁原味的汤啊，还有虾米啦，你看，还有虾米啦，吃了虾米的香气。嗯，你现在吃粗粉，我觉得它粗粉很好吃，因为它粗粉 Q Q 软软的，粗粉啊都是把它弄成已经弄成一块一块的，就像这样子
段一段的，一段一段的，对对对，就吃起来很方便。汤口的话，我比较喜欢蛤蜊汤，比较重啊，重口味。米粉啊，比较偏硬一点的，就是如果你比较喜欢口感的话，这些米粉就会喜欢。然后我个人是比较喜欢这个猪粉，就比较有特色。对对对对对，总结就是汤口很鲜甜，海鲜很新鲜，料很多，好不好？那乌苏面老店推荐给你们。现在买这家暖男炸鸡，而且它的 Google 评论超高的 4.9 分，然后1355折评论，好像炸鸡店这么高评分的不多哎、欸，好像比较少，所以我蛮期待的。哎、欸，而且它中午11:30就开了、欸，这里也在永吉巷。永吉巷美食很多耶，我们点了两种口味，是焦糖炸鸡，一个是蒜香炸鸡。嗯，我看他们是解说，它是用鲜奶去腌的炸鸡，所以很软嫩，真的很软嫩。然后它的皮就是。很酥脆，特别的焦糖粉浆，然后很酥脆，然后带有一点焦糖的香气，然后又咸咸的，很刷嘴耶，奶香奶香的，哎、欸，我觉得好吃耶，焦糖真的好吃，那个皮好香哦，难怪4.9颗星哦。我们本来是要买回饭店吃，可是因为它看起来太好吃了，所以我们就怕买饭店冷掉，所以现在赶快在车上就先吃。嗯，蒜香也好吃，蒜香的皮好蒜哦，它皮都好脆哦。它里面真的很软，那蒜香的肉也是用鲜奶腌制的，它肉质都很好吃，很软嫩，然后表皮也是炸得很酥脆，可以耶，很可以耶，好好吃的，好香哦。刚刚是不是还说很饱，所以我现在吃了完全开胃，一下就吃完了，对吧、啊？再给我吃一口，好好吃哦，天哪，我可不可以许愿他开来开走？好好吃哦，哇，太好吃不计形象的轩，哇，美味しいですね。两包中包炸鸡，5分钟瞬间可。还有我们现在回到我们这个饭店了，好不好？那这次呢，台北信义区的美食之旅呢，我觉得挺满意的，好不好？吃到蛮多间我觉得超好吃的店家。好，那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订阅、分享、按赞，还有追踪我们的 IG。我们下次见，大家拜拜。拜拜。我跟你讲，这饮料市场呢，实在是卖太贵了，好不好？我实际了解之后发现，哇，这个成本不是这样子，全部扣一扣，你们台湾人要感谢我，我把饮料店拉回正常的价格，有像吗？好像不太像哈。